家好，我是来自四年级三班的金雨涵。今天我站在这里是想为我以前的老师周老师说，周老师，一进这个学校你就是我的班主任，直到四年级你突然对我们说不能再当我们的老师了。可你曾经说过可以陪我们到初中，可现在却做不到了。你对我们是那么的有爱，那么的理解，就像我们的妈妈一样。你还说过可以在英语晚自习上常常来看我们，但问题是现在怎么还没来呀？我们都好想你。彭老师，如果你听到这一句话你也别伤心，因为我们也很喜欢你。还安慰了一下现任老师。金雨涵，对不起，曾经我们约定过老师会陪你们到六年级，对不起，我失约了。今天我跟你说是因为医生告诉老师我必须要离开你们回家休息，如果我不调理身体的话，老师以后可能永远不会再有自己的小宝宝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我只能离开你们。朱老师，没关系，只要你还记得我们，我们就会也记得你。孩子，不要哭，我希望你能够坚强勇敢。老师不再教你们，但是我会站在另外一个角度，另外一个地方，我会关注你们，关注每一个孩子。老师永远爱你们。朱老师，我们也永远爱你。